看到了9年级呢，最重要的一个单元呢，就是直线运动。那直线运动有3个非常重要的公式，也就是这3个 v 等于 v0 加 at，v 平方等于 v0 平方加 2ax， 还有就是 s 等于 v0t 加上1/2at 平方。那这3个公式呢，是直线运动最重要的公式，所以我会建议我的同学呢，在我们杨小家教班的同学呢，在考卷发下来的时候呢，马上把这3个公式呢写在考卷空白的地方。OK， 那你接下来你在遇到任何的问题，你怎样去选择最适合的公式来做使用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来看这一题，一辆车若至时速36公里，减速至停止。OK， 我们把停止画起来。那费时10秒钟，那一共走了多少距离？我们看到这一题题目呢，除了数字以外，数字是36，还有10秒。OK， 这2个重要的数字之外呢，更重要一个就是停止。它虽然是文字，可是它其实它代表的是什么呢？我最后的速度呢 ，v， 最后的速度呢 ，v 会等于0。OK， 那时速36公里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当做是我们的 v0， 也就是初速度。那费时10秒呢，没错，就是 t。OK， 那只是说在做计算之前呢，我们要注意到一点，10秒钟跟我的时速36公里呢，它们的单位呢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要先做单位换算。那第一个呢，36公里，我可以把它换算成36加3个0，啊，单位是公尺。那小时呢，换算成秒的话呢，是3600秒。那简单的做约分之后呢，可以得到呢，每秒钟呢，这台车的速度呢是10公尺，也就是10m/s。好，那接下来我在做选择的时候呢，我先选择第一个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有个数据呢，目前的话，我们要先把加速度算出来。好，那怎么带这个公式呢 ？v 等于 v0 加 at。我们可以看到呢 ，v 的话呢一样是0。那等于我的 v0 的话呢，不是用36，而是用这个同样的单位，我们是利用10。那加上 a 乘上10秒的 t。OK， 那经由计算的话，我们知道最后算出来 a 会等于-1m/s 平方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的加速度。那当我加速度算出来，我最后需要算的是什么呢？走了多少距离？多少距离呢？在这个地方，也就是问我 s 是多少。那这一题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带第2个公式 ，v 等于 v0 平方加上 2ax，v 等于 v 平方等于 v0 平方加上 2ax。那我们一样，我的末速度的话是0，那初速度的话是10的平方，加上2乘上-1乘上 s。OK， 那我把它做移项之后呢，会得到-100呢会等于-2s， 所以 s 呢就会等于50公尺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的单位。那以这一题来讲呢，虽然说我们利用这3个公式呢，那需要用2个步骤来解。那这一题的话，其实还有个更快的教法。那有些同学呢也会用这样的方法来做。那只是这个方法的话，你就要多记一个公式。那这个公式是什么呢？那是 s 等于2分之 v 加 v0， 然后呢乘上 t。那以这一题来讲的话呢，我只要用2分之我的末速呢，刹车到停，所以是0。那我的初速度是10。那乘上多少呢？乘上我总共花了10秒钟。OK， 所以我最后得到的答案呢是多少？没错，就是50。那一样会得到50公尺这个答案。那只是说，如果你要使用这个公式的话，那你就要多背一个公式。OK， 那这种题目呢，就是特别是像这种刹车到停，或者说呢，我是从0加速到某一个速度，我要算距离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算式来算。那如果说你担心会搞错的话，我还是建议你用这3个公式来去做计算。虽然2个步骤会花稍微多一点点的时间，可是呢，你就比较不会使用公式的时候发生错误。好，那针对这个问题呢，各位同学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